Hello， 大家好，今天和大家聊的是由黄晓明和闫妮主演的悬疑电影《最后的真相》。那么在看完之后呢，内心也是有一肚子的话想跟大伙分享分享。首先还是这部电影好不好看呢？就我个人认为还是值得大家来看，整个故事反转不断，悬疑感很足，文戏及人物情感铺设也很相得益彰。在我看来，这肯定是黄晓明继《中国合伙人》之后的最佳作品，这绝无夸张。闫妮老师和已故的图们老师都贡献出了影帝影后级别的表演，尤其是闫妮老师将金喜梅这样一个处处遭受冷眼的女性角色演绎得如此有力量感和层次分明，真心的是佩服佩服，这就是一个专业演员的能力啊。整个故事呢，主要讲述按摩女金喜妹到马双喜家里为老顾客做推拿，要求收取2000元的服务费，结果马双喜喝醉了，两人发生口角，最后他一气之下拿着一个烟灰缸将马双喜活活砸死，血肉横飞，他自己报了案也是认罪的。作为被判了死刑或者无期徒刑的嫌疑犯是可以得到司法援助的。黄晓明扮演的落魄律师丁义峰因为一时的冲动失去了自己的事业，在一位导师的引荐下成为了一名辩护律师。他接下的第一个免费代理的案子就是闫妮扮演的金喜妹杀人案。丁义峰为了东山再起，以这次辩护胜利为目标，对此案开始展开了深入的犯案调查。案子在丁义峰的侦查下一波三折，真相究竟是为了钱还是为了爱情？金喜妹的案子从表面上来看的确是难以犯案的，只要按照程序走一遍等着判决就行了。表面上看是一个提供特别服务的女按摩师，喝得醉醺醺脾气暴躁的老人，由于多次拒不付钱并企图对金喜妹图谋不轨，惹得她一怒之下将其杀害。按摩女被捕后的招供看起来的确是合情合理，如果是别的律师或许会敷衍了事，但丁义峰不同，他迫切地想要证明自己，想要出名，所以丁一峰从见到金喜妹的那刻起就开始引诱金喜妹证明自己的清白，然后利用这个机会为自己洗白。丁一峰是个很矛盾的人，他的正义感让他无法忍受被人肆意蹂躏的法律，所以他举报同行们却遭到了他们的排挤，结果被行业封杀，但他不愿意接受现实，所以他选择了一条不受法律约束的道路，试图用金喜妹的案子来证明自己是清白的，这样他就可以在自己的生活中获得一次胜利。随着案情的逐步展开，大量的细节浮现出来，金喜妹的形象也逐渐被人们所了解。单身的按摩女有一个叛逆毁容的儿子，闫妮为了他经常混进于风尘场所，进局子也成了家常便饭。所以说这个案子的关键就是钱，按摩女除了身体上的交换，他们有的还会与顾客产生情感。这个按摩女是因为自己让儿子不小心被烫伤了，儿子把所有的怒火都发泄到了自己的母亲身上，这样他觉得自己这辈子对儿子都很愧疚。为了钱出卖自己的身体，他遇到了一个又胖又丑的老人，但是他爱他尊重他，最起码他愿意为他的儿子付出一切。因儿子做手术需要60万，金喜妹照顾马双喜生活，等到他死了自己就能分到一笔钱，但马双喜却没有遵守诺言，反而把那笔钱交给了自己的女儿用来偿还赌债。金喜妹被蒙蔽了双眼，被骗了感情和身子，一时意气用事，然后就和马双喜发生了争吵。剧情到底是谋财还是情杀，原来电影展开了多重反转。第一次反转，黄晓明从现场证据推断出按摩女友可能是遭到强奸，然后反抗过程中不小心杀了人，男主也一直从这方面查找证据，想让法官判闫妮无罪。第二次反转，从证据中可以看出闫妮与马双喜相识已有一段时间了，而且还发展成了情侣，不过两人之间有一份约定，闫妮会照顾马双喜的后半生，而老头则会将自己的拆迁款交给闫妮，用他来治疗按摩女那个丑儿子的病。但是这笔钱最终却给了老头的女儿还了债务，自然的推论就是按摩女很有可能气急后故意杀人。案情到这又扑朔迷离，然而又迎来第三次反转，闫妮和儿子的关系并不好，他儿子觉得自己落得如此下场都是因为他的母亲，直到听到马双喜能出钱治好他的病，母子两人的关系才有所改善。可当他听到老人将钱交给了其他人后，一怒之下就冲进了老人的房间将老人杀死，这种结论似乎也觉得挺合理。然而电影迎来最终的反转，也是这部影片中最重要的反转。原本老人和闫妮是一对很好的恋人，但老人想要用自己的拆迁款来弥补闫妮和他丑陋儿子之间的感情，事与愿违，老人的女儿用老头的拆迁款去偿还赌债，老头已经拿不出多余的钱了。老人之前买了一份意外保险，他已经是肝硬化晚期的人了，
再加上他的寿命已经不多了，所以他决定用假酒自杀。可是丑儿子却闯了进来，见钱没了，一怒之下直接把桌子给掀翻了，然后用烟灰缸狠狠地砸在了老人的脑袋上。丑儿子以为自己打死了老人，吓得落荒而逃，但实际上他并没有打死老人，老头只是受了伤，如今假酒没有了，因此老头恳求金喜妹杀了他，这样闫妮就能拿到保险费。于是金喜妹泪流满面地擦掉了自己儿子留下的指印，杀死了自己的爱人。影片大致呢就是这么个故事。你可能心里会想，这种类型的故事我看得多了去了，的确整个案子并不复杂，但影片的剧情却总会因每个角色的情感矛盾以及转折来不断牵动着观众的情绪。不管你的案件设计的再怎么精妙，最终打动观众的依然还是人物与情感这两大关键要素。而这就是我觉得这部电影做的相对比较出色的地方了，尤其是由闫妮饰演的金喜妹，她将一个身处社会底层边缘的坚强刚毅温柔善良的女性角色塑造的接近完美。闫妮的粉丝听到这句话一定会给我点赞，我认为我并没有夸大。无论是剧情前期的漠视一切，对死的毫不在乎，还是到了中后期的内心挣扎以及最终的情绪爆发，都能做到如此的张弛有度，毫无痕迹。尤其是当你通过大荧幕去欣赏闫妮老师表演的时候，真的会心里由衷的赞叹，这才是满满的细节呀、啊！这就是一个好演员该有的素质。对于已故的图们老师，在片中虽然戏份并不算十分出众，但却场场精彩。他饰演的马双喜虽然在很多人眼里都阴晴不定，像个随时都可能爆炸的定时炸弹，但其背后实则也隐藏着不少自己的辛酸苦楚。看似粗俗不堪的图们老师将这当中的分寸感把握得恰到好处。最后就是本部电影可能最至关重要的一个角色，那就是由黄晓明饰演的落魄律师丁义峰了。有一说一，这次小明哥的表现确实相当不错，虽然肯定还没有达到多么出彩的程度，但你确实也很难挑出太大的毛病。他将这个原本只看重金钱和胜利，丁义峰这一律师角色的人物情感变化的曲线完整地呈现出来。林义峰这个曾揭发自己东家律所黑幕的律师遭到了全行业的封杀，甚至还曾因为帮人催债蹲过局子，因为一次偶然的导师推荐得到了一个重出江湖的机会。所以当他在接到这个看似证据确凿的铁案，在他眼中便只有胜利二字，除此之外其他都不重要。而随着整个案件的深入，这个角色的立场以及人物曲线都在不断逐步产生变化。黄晓明将这样一个其实颇具难度的角色交给了自己，而他最终确实相对出色地完成了这个角色。尤其是在故事结尾那场法庭自述戏码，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而其余角色例如阚清子和张嘉欣等年轻演员也基本都没掉大的链子，保证了叙事的流畅性。所以总的来说呢，最后的真相是值得观看的。于我个人而言，这是一部质量不错的庭审悬疑电影。谁也不知道这场艰苦的审判到底会以什么方式结束，善恶之分都要等到最后的真相显露出来才会烟消云散。总而言之，这个电影在悬念设定上，在剧情上是真的很不错。一件简单的命案却隐藏着一系列的反转，最后得真相。他用严密的逻辑和丰富的角色刻画，将这个故事越演越烈。当他结束的时候，观众们看到的并不只是真相，还有一份感人至深的爱情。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万象博文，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还望订阅我的频道，多多点赞支持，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那么咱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